我没有说过这种话。如果有谁和乔晶晶还有联系，代我说声抱歉。如果有需要解释的地方，我会配合。向我道歉？你要怎么向我道歉？于途，你看高中班级群里，有人贴了你跟乔晶晶的帖子。还不在。哎，佩佩，哎，我跟你说啊，我们高中班级群开始发那个造谣的帖子了，大家现在都在骂那个造谣的混蛋呢。然后你猜怎么着？怎么了？于途出来说话了，你没想到吧？哎呀，我跟你说啊，就除了大家骂造谣的人以外，还有那么几个不上道的说酸话呢。结果于途就出来说话了，说他没说过这些话，啪啪打他们的脸。哎，瞬间那些人就不说话了，厉害吧？于途，你有时间吗？我想问你一个问题。可以啊，你说。你现在缺女朋友吗？如果缺的话，你觉得我怎么样？不好意思，我暂时不想找女朋友。为什么呀？你怕耽误学习啊？可是你每天打球看课外书也没影响你学习啊。不是因为这个。那为什么呀？我又没哪里不好。抱歉。哎，等一下，你总要告诉我原因吧？对不起，我以后想找一个能和我一起努力的人。你把他说的话截图发给我看看。哎，好，我现在就给你截，你等着啊。我没有说过这种话。如果有谁和乔晶晶还有联系，代我说声抱歉。如果有需要解释的地方，我会配合。向我道歉？你要怎么向我道歉？还配合解释？怎么配合解释？发微博啊？一点都不懂娱乐圈。你这闲工夫不如陪我打游戏呢，去群里聊什么天啊？